我是毛德华，我的苏州，我在上方山森林公园。听说啊，这边有猴子，我准备过来看下猴子，顺便给你们拍猴子长什么样子。走，这里怎么还有风车呢？非常别致的小风车。绿水青山，金山银山。据说啊，猴子就在这个前方，这个里面。我准备啊，一会儿进去给你们拍下猴子。外面啊也还可以，景色还凑合。这里啊，门票只要40块钱就可以看猴子。大家没事情干，可以来这边溜溜弯，风景还是可以，鸟语花香。野生猕猴伤人危险，问题是猴子在哪里，躲在什么地方。此路段与野生猕猴活动，猕猴在哪里？我在这边逛了一个小时，没有看到猴子，看到几个孔雀，给你们拍啊。这个身后呀，有几个孔雀。走，这是在干嘛？在挖什么宝贝啊？那些老天们，孔雀怎么说？他在休息。什么里面还有火鸡？这是火鸡，有几只